猎狗残忍的捕猎方式，猎狗残忍的捕猎方式叫做掏肛。掏肛是指从动物最薄弱的地方，肛门直接下口，只要成功掏肛，就能使猎物倒下。猎狗掏肛的习性是因为猎狗体型比较小，牙齿也不够长，不能迅猛咬断猎物脖子，所以只能通过其他的卑劣的手段猎食。掏肛的捕食方法虽然猥琐血腥，但是能让猎狗快速捕猎进食，减少战斗时间，也能避免猎物被抢走。猎狗不太擅长捕猎，通常团体作战，一群猎狗甚至可以从狮子嘴里抢夺食物。在狮子费劲捕到猎物后，猎狗就会围上去趁机占有食物。与猎狗不同，猫科动物捕猎的时候一定要先杀死猎物再开始进食，这是因为猫科动物能够将猎物一击毙命。